夫妻吵架后的一天，过来吃饭。哎呀，你先吃吧，我再拿好吃的去。还有好吃的，那我得等会看看是啥。你怎么还不吃啊？快吃！媳妇儿，这个没咸味，我吃这个。来，我吃这个。都一样的。这个有咸味，我的闻见咸味了。哎，你吃这个。拿来吧你！哎呀，老公，米糊好喝吗？好喝，哎，太好喝了，多喷点。这么有。有人。我给你吃好了。吃好了，来，这吃一下。哎，不，吃完。吃点吧。哎呀，不行。